多少钱了牛肉，老板30是吧？30啊。我把那个骨摘下来，要不有骨头。牛腱子给我来点啊！哎，人家这刀都绑着，你这刀咋不用绑啊？没绑呢，没块儿，没刀块儿呢，半天没这钱了。为啥绑上这刀都？我们不怕出事儿吗？呵，这小腱子有没有小腱子？只有这个腱子了，都卖没了。这太多了，这得5斤了，6斤了吧？这叫什么牛肉？西门塔尔，看牛腱子带筋的，这来点牛腱子。黄白花，来点牛腱子，牛腱子30。来一条是吧？筋头巴脑还20啊，筋头巴脑。牛肉筋头巴脑20，其他部位都是30一斤。牛肋排27是吧？27。牛肋排27，排骨27。牛肉倍儿棒。323是吧？10斤多点。多了，对，多14，1人吃5。这是14一斤。这牛骨头带肉排骨这块这是14一斤。那是啥姐？看这牛肉倍儿棒啊！这烤着吃这块都倍儿棒。3斤左右的牛肉啊，牛腱子，这些酱牛肉，100块钱。这边卖牛肉的，牛肉不是驴肉，卖驴肉的。你俩一样，这俩一上长着呢，这有啥区别？大家好啊！今天咱们在市场上买回了一块牛腱子，黄牛肉啊，这3斤多一点，100块钱的，非常实惠。咱们今天做酱牛肉啊，先把这个牛腱子咱们给它腌制一下，放入葱姜蒜八角、花椒得多放一点。这13香是增香的啊，放点13香，还有孜然粉、白砂糖少许，龙门米醋，看，放点龙门米醋，生抽、老抽、酱油。这酱牛肉必须得多放点酱油这些调料啊。豆瓣酱也得放一点啊。把它搅拌，给它腌制最少10个小时，让这牛腱子入味儿。随后咱们再去炖煮它。好，经过10个小时左右啊，咱们这个牛肉已经腌制差不多了。这牛腱子，接下来咱们上锅，把牛腱子直接倒到锅中，倒入凉水下锅啊。凉水下锅，小火慢煮，煮它1个小时40分钟，让这牛腱子入味儿啊。咱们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，因为之前都放完了。好，盖上盖儿，看咱们这牛腱子煮的差不多了啊。看，这酱牛肉倍儿棒啊！这是一大块牛腱子，看，北京这边牛腱子30一斤，价格还可以啊。这马上就成了啊，差不多了。再用关火，咱们用汤汁给它浸泡就可以了。看这牛腱子倍儿棒啊，飘香四溢，切成薄片，随后蘸着酱油蘸着蒜汁吃，倍儿香啊。好，咱们这个酱牛肉已经做好了啊，而且放了1个晚上。接下来切一下，同时拌点蒜酱。这是牛腱子啊，咱们给它切上一刀，来给它切成薄片啊。看这牛腱子，自己家做的就比较好啊，看干净卫生。来尝一块啊，非常香啊，已经入味了。好，牛肉切好之后呢，咱们拍点蒜，倒点生抽，放一点米醋。好，来一块牛肉蘸着这蒜酱啊，看非常香啊。好，美食天天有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转发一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啊！